等待许久 ，TWICE 那年的新歌《Pop》终于正式发行，成为 TWICE 出道以来首位 solo 出击的成员。公司更为他发起舞蹈挑战，那年也亲自示范。TWICE 成员们纷纷送上祝福，在限动替姐姐宣传，和那年感情要好的 Red Velvet 耶利也发限动写下我的好朋友新歌出来啦。在 MV 上线的前一晚，彩英就po出和那年的合照，并写下终于我亲爱的姐姐要出新歌啦，好紧张。某某也表示就是今天呢，不难看出成员们对那年的 solo 活动有多兴奋。 TWICE 们也可以好好期待 TWICE 参与 POP 的舞蹈挑战啦。王俊乐综合报道。